带你们来逛一下我们这边的宠物市场。哎哎，快来看看，这边有一只小金毛，好漂亮呀！看，枫叶红美版，大头小金毛。哎呦，你看这嘴糊里糊气的，骨架又粗，细毛的啊！我的天哪，小哥，这是你家小狗吗？像这小狗什么家？卖过了吗？啊，已经卖给别人了。我的天哪，真的假的？1800你买这个，你上当了，我告诉你吧，这小狗最多400-500、500-600，你是骗人的，它是太黑了，太。哎，看看这边这个皮挂小哥带了一只，哟，这是啥啊？这是京巴吗？小朋友啊，我第一次见呢，这个京巴好漂亮呀，你看还带着泪痕，长得好丑呀，眼睛特别大。这是个小串串吧？这是小土狗串串，这啥价？这个800，土狗还要800。你的心和你的衣服一样黑，不看你了。我看，我一看那个小姐姐，她就心地善良。你看人家带的这小狗多漂亮，茶杯狗是吧？哎呦，这个漂亮啊！看，让它跑起来啊！这是小博美，你看球形豹毛小博美，好小的。这是什么狗？你确定吗？这个不是这个杜宾吗？啊，我以为它是杜宾呢。啊，这个小狗什么价？800块钱给四个吗？啊，光笑不说话，漂不漂亮？这小狗，哎，都不让我摸，赶我走了。那我走了啊，不要后悔。看看这边，这一个小哥哥小姐姐带了两只，哟，黑色的和奶白色的拉布拉多，哎呀，相当漂亮啊，就是嘴有点尖，进入尴尬期了。现在这小狗多大了？两，打过疫苗没？我的天哪，那像这小狗什么价？600，这么嚣张，600块钱我也不给你讲价了，两个行不行？啊？那多少？600几个？600，那这两个多少？两个1000和500，1000也不讲了，我把这个小姐姐带走，行不行？让她回家给我养狗去。在十月，500一个，这种你们看看怎么样啊？质量还是很好的啊，打过疫苗，身上喂的毛色都发亮啊。哎，看看这个小姐姐带了一窝红色的茶杯小泰迪。哦，这个不是茶杯，这个应该是标准体的，这个应该是标准体的，长得倒还是挺漂亮的，你看啊，红色的卷毛，大眼睛，嘴巴有点长，不是苹果脸，你看嘴巴有点太长了，颜色还行，自己养的玩还行，因为这是大体的，它就没有苹果脸，所以说显不出来。这是小卷毛，耳朵上也是可以的啊，有点小，没有这个把毛发扎起来啊，月份有点小，这种我估计吧，可能也就是40来天。这是大体的，成年以后，这个狗绝对能长到8斤以上。像这小狗什么价，小姐姐？几百？500？我的天哪，好贵啊！你看这个像不像那个黄飞鸿佛山无影脚啊？一脚把它踢飞，还给我要500块，这个狗200块钱我得考虑考虑。